今天和大家分享西瓜炒苏冬，准备材料如下。首先准备绍兴酒，加入胡椒粉，加入鸡精粉，加入盐和糖，搅拌混合均匀，加入风车粉拌均。先将西瓜汆烫备用，将苏冬翻炒备用。将所有材料倒入锅中，然后倒入西瓜翻炒，接着倒入苏冬翻炒，然后慢慢倒入调味料，边倒边拌均。最后加入少许香油，炒好就可以上菜啦。关注我，小千妈咪健康站。